就是要让你打扰我们一下。小聊聊，今天这心情不满足，我也来请你啊！是是，这没什么，没什么，卫生棉嘛，大家都有的。是啊，小聊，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呀？上去了，谈就一直。店员都在看你呢，你是抱着那个小腿？难道你不知道吗？知道什么？方便忘了带上吗？主要我谈不，你真的不知道？真的是吗？就我工作，你真的不知道？我真的是。骚扰的地方是。知道我这心，我也这样说了。全世界我最喜欢你。什么？全世界我最喜欢你。在一起。接下来这一首《全世界我最喜欢你》。他手是陈正光，然后鼓手是社长陈建，然后这是学姐小妮，那个后面是曾俊祥，贝斯，好，我很紧张，好，然后等一下，我想要就是如果我说我问大家好不好的时候，你们要回答我好，好不好？好，那现在我们开始。
不好？可是你都不知道，我的青春在为你燃烧，拜托你喜欢我好不好？